你知道吗？国内的 AI 视频工具已经开始反超国外了。自从年初OpenAI 发布了 Sora， 引发了一场 AI 视频热潮。国内的 AI 视频工具奋起直追，大有后来者居上的势头。今天呢，鑫哥就给大家分享3款国内好用的 AI 视频制作神器。首先呢是可伶，它生成的视频不仅运动幅度大，而且符合现实的物理规律，比如光影变化、物体运动等等。在处理复杂动作和场景方面有一定的优势，能够准确地呈现出各种元素的动态效果。不过呢，非会员情况下，生图排队等待的时间有点长哦。再来说说寂寞，它特别擅长根据用户给出的提示词来生成多样化的场景和情节，内容丰富程度较高，而且它在自定义选项方面表现出色，能让你充分发挥自己的创意，自由地按照自己的想法来创作。在排队时长这一点上，它比可伶要短一些，但是呢，在处理一些较为复杂的动作和物理效果时，它的精准度可能就比不上可伶了。最后少不了最近风头大盛的海螺 AI， 它在海外可是大火特火。国外的朋友提到的最多的一个词就是色。没错，它生成的视频所展现出的流畅性和稳定性非常出色，特别是表现那些难度较高的细腻情绪时，堪比真实视频。最关键的是现在咱们国内使用海螺 AI 也是完全免费的哦。如果呢你还想学习更多 AI 知识和技能，抓住 AI 时代的红利和机会，鑫哥呢准备了一份 AI 小白入门学习包，包括工具课程和学习资料，需要的找我拿走。